2026年3月3日，第一航站，准备报到及行李托运。进去等待时间起飞。里面有自行车候机室。今天坐这台星宇的飞机。今日餐点中规中矩。到日本了。准备坐巴士去熊本驿。从熊本空港到熊本驿，交通费1200。先到饭店放行李。有泡汤、早餐。放完行李，先到车站拿位。到处都是熊本熊，有星巴克等等，再来买咖啡。JR 先划指定席位置，事前先选好时间，每个点都有相对时间车位，跟台湾的差不多。划好位，终于可以吃午餐了。好吃的炸物，好喝的樱花咖啡。准备坐车去长布田看夕阳。先搭乘 JR 电车三角线至筑吉驿，再沿着公路慢慢走20分钟，即可抵达长布田海船。走了一段路，终于到了河西。天气也多云，看夕阳景不错，偶尔出现了阳光。没夕阳可看，只好回头了。不过拍了不少照片。晚餐，今日住宿的床，休息来泡一下汤，刚好没人。